长留分科，将死之人也配问本座的名讳？ 这是地洞了吗？怎么人都被吓跑了？你你干嘛？ 果人这里受伤了。谢谢关心，但是男女授受不亲。你是不是要杀我灭口？本座的确非常非常非常想杀你，想把你的手砍断，脚砍断，丢进忘川里喂灵鳄。 但本座不能这样做。为什么？不仅本座不会杀你，本座也不允许任何人伤害你。任何人只要敢动你一根毫毛，本座便将他抽筋扒皮，做成人皮灯笼。嗯啊！从现在起，你是我的，你的命属于我。 你的呼吸属于我，你的心跳属于我，你身体里的每一滴血都属于我。没本座的允许，不许离开本座的视线。他说我属于他，他难不成是……这翠仙一直在昊天塔里关着，没见过什么世面。我又是他这么久以来见到的头一个仙女，还意外，他不会…… 喜欢上我了吧？你的好意，我心领了。但是大家萍水相逢，天涯何处无芳草，你，你还是找别人吧。把本座的术法解开。什么术法？这是西兰圣印。